你对不起我，想着我的心肝。爱你委屈，较做过欢喜，讲五件刺为啥？安慰的话袂当一听，伤关心的人拢知影。用早看破，莫甲讲了。阿摩呀，今日选的这首歌曲，我感觉你在我面前唱这首歌，你压力很大，所以我发现了你有很多的咬字，本来你可以咬得很好，但是在这首歌里面呢，你就会咬得很紧张，不晓得安丢安丢安。我要给你特别的提醒，从现在开始唱歌不能随便拿出杀手锏。我现在发现你唱歌哦，都会急于拿出杀手锏，忘记你最重要的是真情。可是整首歌下来，我还是很欣赏说你对于高音跟那种凄厉的那种内心的那个呐喊，那个尴尬的展现，我还是觉得很不错。加油！你知道你的个性最迷的就是很真性情，不要被得失心绑架，记得。